那个台北市资料大平台所取得的哈，那你会发现呢，这个犯罪档案呢，它也是 CSV。刚刚那一题其实是 CSV 哦。那 CSV 跟那个 Excel 最大的差异是，其实你可以按右键哦，开启档案。如果你不用 Excel 的话，其实你可以用记事本开。如果用记事本开的话，你会发现它其实就是一个文字档啊，然后就是长这样了。反正就是每个资料就是一列资料呢，最后换行，然后呢中间其实就加逗点，大概就长这样就可以了。所以如果你将来你要自己做 CSV 的话，一样可以在记事本里面做，中间加逗点就可以了，把它分隔开来哦。那最后的话存档哦，你就把它存成副档名，其实就是存成点 CSV， 那它就会是一个 CSV 档嘛。OK， 那理论上呢，当然呢，一般是不会有乱码的问题啦。不过现在可能比较多，可能会乱码的状况哦，大部分都是网络上来的资料。那如果是 UTF-8 的话，那可能你如果你是有开过的乱码，那如果你要不要乱码的话，怎么做？其实很简单哦，你就把原来编码方式哦改成 ANSI， 再把它存档，那一次有开启哦，就不会是乱码了。这个其实也蛮常遇到，因为可能有同学说，老师为什么我人家给我档案我怎么开哦？哎，它就是乱码。那解决方案很简单，我教各位哦，以后如果是乱码哦，你就一不要直接点两下打开，而是按右键哦开启，右键呢开启用记事本开。然后呢，它的另存新档你看一下，如果它原来是 UTF-8 的话，很多其实都 UTF-8 啊，因为除了微软以外的其他的软体公司都用 UTF-8， 所以呢，如果人家不是用微软的产品，比如说不是用 Excel 做的，那它存档就 UTF-8， 那它给你就乱码了。OK， 比如说我先把它存成 UTF-8， 像这个好了，你会发现我把它存档哦，然后我这边先把它关掉，因为它现在正在开启。这个把它住宅，这个把它关一下，好。那如果把它存档的时候用 UTF-8 的话，比如另存新档，好，然后用 UTF-8 的话，好。那如果这个时候呢，我再去用什么？用那个 Excel 直接点两下打开，你会发现呢，打开来的话，就是会是乱码了。OK， 那如果以后你看到这种状况，不用紧张，非常简单。你直接怎么样？按滑鼠右键，开启档案记事本，另存新档。记事本最重要的功能就是另存新档，把编码方式改成 ANSI， 再存档。存档完毕之后把它关闭，再用一次开，就恢复成正常。只是这样而已啦，真的也没有太复杂。我发现大部分问题都是编码方式。把它改为 ANSI 就没有问题了。 OK 哈，所以基本上以后如果你遇到这种状况，因为这个还蛮多同学遇到的，好，不好意思，其实没有很复杂啦，主要原因是因为哈那个微软他们的编码方式就是要跟别人不一样，一般是用 UTF-8 啦，可是他就是不要用 UTF-8， 不知道为什么，反正他觉得他全世界最 Windows 占有率最高嘛。OK， 所以他 Office 占有率也是最高啊，所以他觉得反正为什么要跟你们一样，应该是你们跟我一样才对啊。OK， 好，那再来的话呢，我们就是再开启那个住宅窃盗这个，那这一题的话相对的哦比较复杂啊。如果又比起刚刚那个题目的话，那首先要做到什么？比如说我今天希望什么？第一个啊，因为它是 CSV 档，而是从那个台北政府下载的啊。这个的话，如果各位有兴趣的话，这个在台北市政府的官网上面啊，我是找到什么住宅的窃盗点。那我大概知道，想要知道说，到底哪一个什么哪一区的窃盗案件最多？哪一区？第二个的话呢，哪一条路或者哪一条街的窃盗率窃盗案件最多？啊。第三个，我如果想知道什么，哪一个时间小偷最喜欢光顾？但问题啊，这三个问题就需要三个栏位。如果这三个栏位不存在，你就做不出来了。所以怎么办？请你先把那三个栏位变出来吧。我来看一下，所以打开之后来看一下，第一个哈，这个资料有没有正规化？好像没有上面这个栏位没有所以你第一个按右键可以把它插入一个。栏位，那栏位名称的话，这边可能就是再帮我加上
这个他们这个上面的这个栏位名称吧，哈、哦，这个栏位名称第一个应该是编号吧，这个啊、哦，第一个是编号，第二个的话是什么？是日期，第三个应该是窃盗时间吧，这个失窃的时间，所以哦，如果没有栏位，你可能要自己加一下栏位名称啊、哦，时间，那第四个就地址，所以哦，哪个时间失窃？10点到12点，19点到21点，这个都有，所以哦，什么时间失窃是可以统计的出来。但问题哦，最麻烦的是什么？就是地址。地址里面的话呢，它没有区，所以没有区怎么办？请你插按右键，插入一个栏位。这个栏位的话哈，就是一个叫区好了。这边插入按右键插入一个，这个栏位就自己要把它变出来区。然后呢，再来的话就是再插入一栏，这个因为我还哪一条路，所以要路，这边可能要多一个路。不过其实因为它地址里面哈、哦，除了路之外还有什么街啦，所以啊、哦，可能就是路跟街，大概应该 OK 了。不过后来发现哦，又少一个，因为它有市民大道，就还有道，这道说到底是什么东西哈、哦？那又不是街，也不是路，它就是。好，随便，那不统一就很麻烦哦。OK， 好，就是路街道好了。那这个东西没有，要怎么变出来呢？那理论上哦，区好像比较简单，因为你可以分析一下，区刚刚好在什么位置？台北市，所以应该是第四个字到第六个字，所以我们可以最简单的方法就插入函数。这个的话呢，好用什么？用 MID 就可以了。区。文字类里面的 MID，M 开头的，啊 ，middle 了哈，这 middle 函数，那需要三个问题，一，你的资料地址在哪？在这里。第二个，你要 star number 是从第几个字啊？从第四个字，那要几个字呢？从第四个字算起哦。那帮我抓那个三个字的位置，然后中山区就 OK 了，确定，向下填满。区看看 OK， 你先可以检查一下，因为我试过还 OK 啦，区单纯多了。那路跟街跟道的话哦，是最大的麻烦哇，这个地方真的很麻烦很麻烦。我试好多，我发现哦，最后写出来公式哦，真的非常的冗长哦。但是后来发现哦，其实如果用 VBA 来做的话，就简单很多了。不是简单很多啦，当然就是要写程式啦，就是底下我有把那个最后的完成程式码哦放在这边，就是有个自定函数，有没有？这个自定函数的好处就是啊，你直接插入函数哈、哦，像他们最好就是说解决方案就是说，如果有一个函数叫做什么路街道函数好了啊，不过理论上是没有啦，没有怎么办？你自己要把它变出来，那怎么变？请你写 VBA 吧。哦，可是因为这个课我们重点不在 VBA， 所以啊、哦，我就是会给你们原始码。那有兴趣的同学可以自行再研究看看。我会把在，其实你也可以看得懂了，就是说那上面的结构并不复杂，顶多就是一些逻辑判断而已。好、哦，然后我怎么样呢？可以把它放到哪里啊、哦？开发人员。不过如果你上面没有开发人员啊，请你记得啊、哦，必须把它开启。开启方式就是上面的箭头点一下。其他命令常，如果你是2007的话，在常用。常用里面有一个叫什么，在功能什么，在功能区显示开发人的标签。但是如果你是2010以后的版本的话，它没有常用，它上面有个什么，应该什么自定功能区吧？然后在这个位置一样有个开发人员标签呐、啊，版本不一样，可能要稍微找一下哦。反正就是上面叫开发人员就对了哦。打勾，然后呢按确定之后的话，你会发现呢上面就有开发人员了。那如果说我今天呢需要有刚刚那个函数的话，很简单，直接点击开发人的 Visual Basic， 它会跳出这个编辑器出来，你只需要在上方按右键插入一个模组，好，这个叫右键插入一个模组，然后把刚刚的程式贴上，好了，你就有完成的结果了。
啊，只是说啊，当然重点是我这个东西怎么变出来的 ？OK 哈、哦，啊，只是因为我们的时间有限，然后所以我就先放这边，先解决这个问题再说吧哈、哦。好，那把这边啊、哦、插入函数的时候，你会发现哦，就会多一个类别叫使用者定义了，有一个接到入接到函数，然后地址他问你说，哎，你地址在哪里？给我一下，给我按确定，向下填满。大功告成，哇，太棒了，对哦。如果你不这样做的话哦，你要用函数啊，啊怎么做？哇，太复杂了，因为我觉得光看这个函数里面的话，需要第一阶段、第二阶段、第三阶段、第四阶段，我反而觉得用 VBA 写可能比较简单，里面可能还需要用到 find 函数，哦 ，find 哪一个位置到哪一个位置，把它切出来，哪个位置打哪个位置切出来。啊，因为我们这个课程重点是在枢纽分析啦，所以我这部分哦，主要就是如何把它这个结果给做出来。那我先提供给各位哦，哎，对，有些同学是不是没办法连到 Google？ 如果没办法连到 Google 的话，可能就是还是只能用哦，就是那个这个函数的方法了。啊，如果你没有办法用这一招的话，如果你可以的话，你就我刚刚讲的，你可以直接哈、哦、开启这个开发人员模式 ，Visual Basic， 直接在这上面按右键插入一个模组，把我放在这个云端上面啊，这个我放哪里哦？就是云端白板上面的，没有？我刚刚讲的那个连接就是我们在第十三页上面的那个位置啊，就是当然可能要你的电脑可以连到 Google， 如果你那 Google 连不到的话，也应该没办法。云端白板画面哦，进阶班里面的第三个哦范例这边，我就是把程式放在这里啊。哦，如果你们可以连得到的话，哦，可以自行再把它练习看看。那这个东西的话，我是把它放在我的这个云端白板的最下方，有一个叫自定函数的。那其实这个自定函数里面哦，写的不复杂，基本上的话哈，就是分析什么，分析说这个地址里面哈有没有零。其实这个我是觉得他们在收集地址的话都没有统一耶，到底要不要加零？如果你零，你全部都加，它就是有的有零，有的没零，哦，这个很困扰啊，没关系。那怎么办呢？我就先去查有没有零，有，如果有零的话，那我就把零的那个位置记下来。所以记下来的话呢，就用这个叫 insert 的函数，找一下零的位置，把它记到 A 的这个变数里面。哦，反之如果有理，哎，所以哦，第一个如果有零，我就记零；如果有理，我就记理；如果没有零也没有理，那我就去记什么？记区的位置。那从那个找到那个位置哈、哦。放在 A 的这个变数里面，再来呢，它也再来地址里面呢，再去找什么？因为找前面的位置，找后面的位置，有没有路？如果有路的话呢，把那个位置再记下来。那利用什么？利用那个 meet 的这个函数，去切割什么呢？切割那个地址里面呢 ，A 加一是说找到那个区或者是里或者是零的那个位置的下一个字，再到如果有路的话呢，我就抓路。如果没有路的话就抓切，啊，如果没有切的话就抓到，这个程式大概是这样。它里面基本上就是一堆的逻辑判断，逻辑判断是多重的 ，if elif elif 一直 elif， 最后就是 else， 大概就这样子。啊，所以其实 VBA 我是觉得，如果你这样花点时间了解，其实并不是那么没有结构，而且都固定的写法，所以反而哈、哦、写到最后，我发现我干脆写 VBA。还比用 Excel 里面的公式哈、哦、来的简洁扼要 ，OK， 所以这个部分的话提供给各位参考。那我只是把这个做好的这一段自定函数啊、哦、复制贴到哪里呢？贴到我们的模组里面啊、哦，特别是哦，插入一个新的模组贴上来。那你将来呢就可以在你的那个什么呢 Excel 里面呢、哦、就会多一个哦，哦，如果你把方选写完，插入。使用就会多一个什么？第一个、哦、你会发现多一个使用者定义，这边就是为什么多一个所谓我刚刚贴的字接到啊入接到函数哦，那你直接按确定。那这个是我们自己写出来的函数，也就是说哈、哦，
它内建总共250个，但是没有这个函数，没有这个函数什么？你把它变出来，啊，变出来之后都按确定，啊，那你就什么？直接呢再问，他会问你几个问题，说你的地址在哪里？啊，你的地址在哪里？就给他地址，他就给你你要的结果，向下填满就 OK 了啊。其实我是从这边分析啦，所以啊，它的原则是，如果这个地址里面有零，没这个第一个没有，有没有里没有，只有区，所以找区的下一个字，再来找有没有路，有路的话就找路，路的位置就把中间这个资料切割带到前面来，大概这样逻辑。哦，啊，请各位也许试看，如果不用 VBA 哈，其实也可以用 Excel 里面的函数完成，就是大概至少会用到三个函数，第一个叫 if all， 第二个叫 mid， 第三个叫 find。OK 哈，哦，那这个也许请各位试试看哈。那我看我这边没有提供给各位啊，程式码在那个第几页呢？第28页啊，28页其实也有。28、29、30，啊，28、29、30，那三十 VBA 这个，如果你自己打会有问题的话，这个也许就给各位参考了啊，因为我们这个课程重点应该是摆在那个枢纽分析表啦，如果这边讲太多的话，可能会占掉枢纽分析表的时间啊，哦。但是如果没有这个栏位，你后面就做不出来了啊，哦。所以这部分请各位试试看嘛，哈，哦，有没有看其他方法？如果可以的话，试着把这两个栏位产生区跟接路街道啊，哦，这部分先产生。